哇哦！刚欣赏了我们的 unit， 大家喜欢吗？喜欢。喜欢怎么那么小声？喜欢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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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讲讲我们的 MC 话题吧。这个 MC 话题就是讲一讲你生活中最潇洒的人的生活状态。一听到这个我就在想，这个 MC 跟我有关系吗？我能想到第一个就是我们中心的叔叔，对，因为他就是坐拥非常多的财产，然后在我们这里每天看门，我就特别羡慕他。真假的？他坐拥很多财产？对呀，他就是上海就是本地那种土著，就是特别有钱，然后不是 ，sorry， 就是那种。有很多个人资产，然后来这儿其实只是一个爱好， 就很像那种，就比如说家里有多少多少套房，但是实在没事干，所以出来找个工作吧，然后去个前台坐一坐这样子，体验生活。对，体验生活就是给自己找点事情做，尤其就是我也想这样子，就是让我也潇洒潇洒。对，然后还想到谁，我就只能想到我自己了，因为对，因为明天我就要出门了，所以我就觉得很快乐。出门啊？真的？你去哪儿？你说嘞？哦，祝你愉快，祝你愉快，祝你愉快，加油，加油。你呢？你的身边最潇洒的人，估计你也找不到吧？我感觉没有吧。身边的人都很努力，大家都很刻苦。对，你呢？我也一样，大家都好卷啊。潇洒，我一点都潇洒不起来。潇洒不是摆烂，是我自信的状态。潇洒不是摆烂，的确，我想到就是我能想到潇洒的人，我只能想到抖音上的一些，就是有些博主，他们就是自然一生，抛开社会的所有恩恩怨怨，只身走进了茫茫的大自然里的那种，去少林寺。其实我当时想到一个，就是你有一个让我非常羡慕的一个时期。对，我觉得你特别潇洒，就是出去玩了。当时我们进去的时候，的确说走就走了。然后就是啊，哇，天哪！明年我也要这样，我也要这个。大家工作的时候我出去玩，对，但是我也还在观看你们的演出啦。对，是非常的美丽动人。对，我们菲菲呢？我真的没有。我感觉我这身边的人都一点都不潇洒，大家都好卷。你超潇洒的好吧？你说走就走，你上个月走，这个月也走。我走。但是也是要工作的嘛，这个东西也只是去追求一下自己的爱好。对，够潇洒的了，有爱好可以追求。但我感觉袁一起好忙的。对，其实还好啦，就是看着忙而已，但是其实也没有很忙。你不是要一天学三首歌吗？确实，因为来不及了嘛，所以说也想当一个很潇洒的人，比如说像你一样可以出去旅游。没事，我这个替你潇洒吧。好的，好好好。买点纪念品回来。行，我这个多吃多玩。或者你们最想要的一个潇洒状态怎么样的？我刚刚想了一下，我觉得我以前喜欢的潇洒的状态就是看啥我就买，那就是买。就比如说，如果我旁边有我妈妈或者是我妹妹，然后她说她要想要啥，我就她说买，连一价格都不看，那种叫潇洒。你们有没有想象中就是比较有潇洒的这样子？我经常会想着我公演着，我不公演了，我直接从那门走，我觉得自己可潇洒。那这也太潇洒了吧。我说哎呀累了，不公演了，然后我直接走。你会不会就是在跳着在台上跳着直接走？跳，那还没有，那这个我一般都是偷偷摸摸的，对，这不潇洒吧？这就不潇洒了，潇洒吗？潇洒的话就是在台上，对，潇洒的话就是在台上跳着跳着，哎，我不想跳了，我走了。这是我虽然我个人潇洒，但是我不能影响大家，我怕大家羡慕我跟我一块儿，你懂吗？走了，所以我得就是。那我觉得等会儿你可以试一下。那还是算了，本来这个就是好不容易有个直播是吧？我那这样子，我突然想到了一个状态，就是很潇洒。我觉得大家应该都想，就是在被老板教育的时候，突然甩给老板甩脸才是教育回老板，教育一下他。我每次会就是小声的教育就是他比如说在说我的时候，我就会小声说懒得说你，
然后我不知道他们有没有听到，但是我就是每一次我就是会忍不住，我内心想法就会巴拉巴拉全说出来。所以我就觉得可能他觉得我在一直在自言自语，所以现在就是咱们平时排练的时候或者怎么着的时候，就老师一直会说你干嘛呢，一直在那自己在那说话。哦，所以其实你是我在回应他其实。对，突然觉得你的潇洒也挺潇洒。不用说了，不用说了，行，不用说了，不用说了，不用不用夸我，不用夸我，对对对。 好，我们今天 MC 话题到此结束了吗？嗯，我觉得应该结束。好，那有请大家欣赏下面的歌曲吧。耶、yeah.